终于有人说美国人打喷嚏说 bless you 这件事情了，点个关注，告诉你这是怎么回事。Let's go. Achoo, bless you. What did I do? What did I say? Did I do something wrong? Why did they all say bless you to me? 其实大家在美国或者英语国家可能都遇到这种情况，一打喷嚏，周围的不管是你的同学或者说陌生人都可能会跟你说 bless you。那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有几种说法。第一种说法呢是过去人们认为打喷嚏会把你的灵魂给打出来，所以呢对你说 bless you 或者 God bless you 来抵御恶魔把你的灵魂夺走。真的会把我的灵魂打出来吗？第二种说法呢，是在14世纪中世纪的欧洲，当时黑死病四处蔓延。由于当时这个病非常的致命，而且人们又非常的信教，所以人们常会给不久于人世的人说 God bless you， 以此为其送上祈福。那现在呢，大家虽然不会说一打喷嚏就会致命，但是这个习俗被保存下来了，而且现在其实基本上也跟信教或者不信教也没有太大关系了，它已然成为了一个非常普通的礼节，就跟谢谢、你好、请一样，非常自然而然的就说出来了这么一句。所以你跟外国朋友相处的时候，如果想让他们感觉自在、更自然，在他们打喷嚏后，你就可以说 bless you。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英语知识。See you in the next one. Peace.